亲爱的老婆，今天是我们的大喜之日，我们已经在一起6年多了，却每天都保持着新鲜以及刺激感。新鲜来自于我时常会忘记你所说的事情，每天听到都觉得很新鲜，而每一次我神经大条以及冒失都可能招惹你生气，导致我心惊胆跳产生的刺激感。 There's no other place that I would rather be. I know somehow I've got everything that I could ever need. You and I are living underneath the weatherlit sky. It feels so good to me. I know that I'm where I'm meant to be. 等你爱人。 白头偕老啊！媳妇哦，生水看现现，翁某一对好姻缘，人财福寿万万年。老婆，我爱你。很重。每当我的朋友问我说：“哎，你怎么决定要结婚的？” 大概是有一天晚上，我喝醉酒了回家，已经准备睡觉的你，还愿意起床帮我洗澡，搞得我全身湿透的时候吧。你要找出这5个特征。不是，我记得他有手毛。不是啊，这个这么短，那个啦，这个至美哦。哦，对了，手指打中，动一下哦，动一下，动一下。 对的，肚脐要用力啊！你快点啊，我帮你放肆。用我爱立文做出一首藏头诗。我是李宗豪，爱你到天涯，历经千辛苦，闻香尚归床。亲爱的老公，你是我遇过最善良、最真诚的人。遇见你之后，我才知道如何表达爱。 谢谢你，让我了解爱的真谛。我是全世界最幸运的女生，因为我嫁给了我最好的朋友。未来我也会一直支持着你，给你所需要的一切力量，让我们都成为更好的自己。谢谢你，我爱你。哇，嗨。 我会这一辈子只疼你，爱你一个人，不会在 Instagram 看别人的照片，我只会滑你的照片。希望你可以每一天都很开心，谢谢。Don't give up, don't give in. Take everything we have and let the new begin. 妹妹中好，恭喜你们2位！希望你们2个互相扶持，互相照顾，相亲相爱，恩恩爱爱，甜甜蜜蜜。最主要是要孝顺爸爸妈妈，双方的爸爸妈妈。就这样，中好，妹妹交给你。OK， 没问题。 妈咪，你要好好照顾自己的身体。我也是。你要多去运动。哎。不要太晚睡。好。我以后还是会常回家的。好的。放心啦，我 OK 的。你相信你？对啊 ，OK 啊，没问题。我会照顾他，好好的，好好照顾他，对。